大家好，我是知想的蒋老师，很高兴又见到大家。好我们接着开始继续了，看一下第6个基本的一个文件菜单操作。那么它是哪一块啊？这个是我们的一个菜单栏，对吗？菜单栏下面的文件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鼠标左键呢点住了，我们来看下面这有很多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第1个和第2个。第1个叫做新建，NEW 新建。第2个叫做重置。那么一般情况下的话，我们最多的用到的是一个重置。那么新建与重置的话，它有什么关系呢？它的区别又在哪里？那么新建的话呢，相当于什么呀？也就是说，我这儿呢有一张纸，对吧？包括大家这个，你们也可以试一下，拿一张纸。那么我们在纸上面的话呢，画了很多的这个娃娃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不想画了，就是说新建一个，那代表什么呢？也就是说我把橡皮给你，你把这个画的这些画，就包括我们3D 当中吧。就是什么呀？我新建一个，那这个时候类似于把什么，把橡皮把这些画这些都擦掉。那你还用的是什么？一个就是它眼前的一个界面，也就是说这个界面如果有问题的话，你还用什么？把这个错误又延续下去了。那么重置的话，它代表的是什么意思呀？当我画好了之后，我说重置一下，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它又重新的给你打开了一个，也就是重新又拿了一张纸给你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打开的是一个全新的一个界面，全新的一张纸，没有被进行任何错误覆盖过的。那这个时候它是不会把这个错误给什么呀延续下去的啊。所以的话，我们最常用的就是什么重置啊。我们来试一下 ，OK， 点击重置。他问你场景已经修改，是否保存更改呢？如果点保存，那你点是；如果你要不要保存这个，你点什么否就 OK 了。他问你确实要重置吗？好 ，OK，Yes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那么当我们重置之后的话，它打开的就是整个的一个什么全新的一个界面。OK， 能明白这个意思吧？好了，那接着再往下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下面有一个什么呀？保存，保存。那么之前的话呢，我们也讲过保存。那么它的那个保存的话，是保存的是什么呀？是保存的我的这个模型。Shift 加 Q 我选一下，对吗？那么它这儿的话，保存的是我保存的我们的一个图片，对吗？图片，那么我在这儿的话，保存的话是保存的是什么呀？它保存的就是你做的这个文件，也就是说图片你做完保存了，但是你的这个文件你保存吧，要不然你看客户看了图片告诉你，这个茶壶这个颜色不好看，你给我改一个，那你怎么办？还得再重做啊。那这个时候如果你保存了原文件了，直接打开直接修改是就可以了，对吗？所以保存 ，OK， 我们试一下。保存，比如说还是地盘吧，起一个茶壶 ，OK， 点击保存窗口，加一，我们回到地盘来看一下，是不是你的茶壶和原文件以及最后一个渲染出图的一个图片呢？对吗？保存茶壶点 max， 明白？那 OK， 再往下看，我们来看有一个什么呀？另存为，另存为。这个另存为的话，它起到一个作用是什么呀？第一个就是一个备份的一个作用。那比如说在不经意之间，我的这个 max 的这个原文件茶壶这文件坏了，那怎么办？那你是不是就需要重做了？那如果说你留了一个备份以后，这个文件坏了，那么备份的这个还能够重复使用。来看，我们另存为一下，比如是起茶壶1 ，OK， 保存。好了，回过头来以后，有一个茶壶1，茶壶坏了，那我是不是可以用茶壶1的这个文件啊？对吗？这是一个备份的。那么第二的话是需要什么呀？当我在这个茶壶1的时候打开以后，我又画了一个茶壶，那这个时候我是不是就不能点击保存了？点保存的话，是不是就把茶壶以前一个茶壶的那个替换了？那现在我又新加了一个，所以我需要另存，茶壶2个保存，对吗？所以的话呢，它起到是这样的一个作用啊。好了，接着这一块接着这一块，那下面的话呢，这儿还有一个倒数第2个查看一个图像文件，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它这个可以把一个图片放到这个3D 窗口这儿，可以照着这个什么呀图片来做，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文件下面查看图片，待会儿我们就会用得到了啊。我们找到有桌面，有一个第1节的作业，电脑桌，比如说我要做一个这个桌子，好了，我把这个图片打开以后。那么它就会显示在这个什么呀界面的前头，你可以对着它去操作，完全不用怕说什么我点了这个，对吗？我点了这个以后，我点了这个图片了，我还得又点一下，这个时候又切换回来了，这样的话就比较的什么呀省事儿了，直接让这个图片在你的3D 的这个界面的上头，我们可以给它移动，点击这个它就没有了所以是在文件下头。倒数第2个查看图像文字，找到一张图片，点击打开，它就进来了。
也可以给它调节这个图片的一个大小。OK。好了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文件下面的我就说这些啊，文件下面的我就说到这些。那么接着再往下，好，我们继续啊，我们来看一下第7个基本工具命令以及快捷的方式。那么其实在这儿的话，它主要涉及到的就是我们所要说到的工具栏的一些，这个快捷键啊。好了，我们回到这个3D 当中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块，对吗？首先的话呢，看一下前面这两个，一个叫做撤销，一个叫做返回。我把这个删掉了。OK， 我们说到了一个叫做撤销，对吧？它的快捷键是什么 ？Ctrl 加 Z， 对吧？一个叫做返回，那么它的快捷键是 Ctrl 加 Y。Ctrl 加 Y， 那么我们最常用到的话呢，就是 Ctrl 加 Z 撤销，撤销。那么撤销的话就是什么？我这一步错了，对吧？我撤销一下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W， 我画几个茶壶在。OK， 现在的话呢，我画了这个茶壶，不想要这个蓝色的了，删除掉，对吗？不小心把这个绿的也删掉，那怎么办 ？Ctrl Z 撤销，对吗 ？OK， 那么 Ctrl Y 是什么呀？又返回到你刚才的那一步，对不对？Ctrl Z 和 Ctrl Y 最常用的就是 Ctrl Z 啊。好了，那接着再往下，这个。那么接着再往下的话，看一下这个我之前是不是讲到了选择键，对吗 ？Q， 它单纯起到一个选择性的一个作用啊。接着再往下，这个呢，它叫做什么呀？按名称选择物体，快捷键是 H。按名称选择，快捷键是 H。好了，当我点击一下 H 以后，那有同学说老师这是什么意思呀？来看一下，当我选中这个物体以后，看一下它们的名称都在哪里显示啊？修改面板下面这儿是不是显示名称啊？这是茶壶1，这茶壶2，这茶壶3。OK， 现在的话呢，我没有在场景当中选择任何一个茶壶。当我点击了 H 打开以后，按名称选择物体嘛 ，H 对吧？OK 来看一下，当我选择了 S 之后的话呢，它会把场景当中的这些物体都显示全了。那现在的话呢，1、2、3，比如说我想选择茶壶2 ，OK， 点击茶壶2，点击确定。那这个时候它会在场景当中默认的会把你什么呀？茶壶2给你选择出来H 再来一遍，选择茶壶3，确定，对吗？自动的选择出来了。OK 好了，接着再往下，这个的话呢，它是一个什么？鼠标的一个框选的一个区域。现在我们来看，它是一个矩形的虚色线框。那么再往下的话呢，鼠标左键点住这儿，别松开往下拖动，圆的它就画出一个圆的。那么变成一个这样子的，它就是一个什么呀？多边形的。这样的话只是它鼠标一个选择区域画出区域。我们习惯性把它改成矩形的，看着方便。OK， 接着再往下来看一下这个。那么它的话呢，叫做半选或者是全选，但是现在它的这个方式的话，它叫做半选的一个状态。半选的一个状态，我们会发现这样的话呢，有它的3条边，然后这儿有个小圆球，这小圆球的话，其实就代表的是这个物体3条边的话，就代表的是我的这个什么呀？虚色的线框。OK， 现在我来解释一下这个半选是什么意思半选的话是什么呀？当我把这个鼠标画出来这块区域接触到物体的一个部分，哪怕是任何一个部分的时候，我们来看。走，松开，大家会发现这个时候物体上面有了坐标轴，而且的话呢，它的线框变成了白色，代表我是不是选中了这个物体对吗 ？OK 也就是说，其实半选的话呢，它的这个自己的一个定义就是在这里，你的这个物体哪怕是被我的这个线框触碰到一点点的时候，它都能被选中了，对吗？选择了3个物体。那么全选的话怎么办呢？用鼠标点住这个图标，走，那么它会变成一个什么？蓝色的图标。4个白色边框，中间这儿有一个圆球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圆球的话代表的也就是物体。那么通过半选的一个对比的话，我们会发现这个物体必须顶什么包在我的这个边框里头才能选中，但凡有一点点没有被包住，它是没有选中的，对吗？必须包住它才能够选中。OK， 好了，那现在的话呢，你就可以什么呀？自己来做一些测试。好了，现在来我现在选了几个茶壶呢 ？OK，
解答一下一个，对吗？跟你想的一样吗？当我在选择半选的时候 ，OK， 再来3个，对吗 ？OK， 好了这是我们说到一个半选和全选的状态。接着再往下，这个是什么呀？选择并移动，对吗？跟它是交相对应的，快捷键是W， 可以移动我的这个物体。OK， 接着再往下，这个呢？这都显示出来了，选择并且什么旋转，选择并且旋转。那么我们需要说一下，上面这几个话，它操作的都是针对于的是物体，都是针对于物体的。所以它这是选择并什么呀？旋转，快捷键是 E。哎呦，旋转对吗？快捷键是E，快捷键是 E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，当我切换到 E 字之后，我们会发现它没有了坐标轴，只是什么呀？会有一个套的一个圆圈，3种圆圈，对吗？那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给它进行物体的一个旋转，对吗？这个时候它旋转的是 X 轴、Z 轴，还有什么？Y 轴。那这个时候同学会问我，老师，那你怎么知道它旋转的是哪个轴向啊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当我切换到 W 的时候，走。那这时候大家来看一下，在每一个坐标轴的话，它其实都有它自己的一个特定的颜色。X 轴是什么？红色。Y 轴的话是什么？绿色，对吗？有同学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刚才变成了黄色啊？黄色的话，它代表的是什么呀？操作于哪个轴啊？那么 Z 轴的话是蓝色。OK， 那现在来看一下。当我切换到 E 的时候，对吗？红色，所以选中它了，它变成黄色了，所以它是什么 ？X 轴，绿色 Y 轴，蓝色 Z 轴，对吗？好了这是它的一个旋转。如果不想旋转，想移动了，切换到 W 就可以了但是我们需要说一下，最好不要去旋转这个物体，因为旋转之后的话呢，它整个的这个线就不是完全的平齐的，就会有那些小锯齿。那如果说他说老师，那我什么呀？那我想看看这个物体怎么办呢？那最好的话呢，大家就可以给它进行什么旋转视图去转一下看的这个物体，对吗？除非说，我的这个物体的话呢，它出来以后它就是什么倾斜的，那这个时候再去给它进行旋转好了，这是说到的这个旋转。接着再往下看一下最后一个，这个叫做什么呀？缩放，选择并什么均匀缩放它叫做均匀缩放，选择并缩放，快捷键是2。2缩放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当我点击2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，OK 当我们点击2的时候，好了，来看一下中文的话，如果说大家这个点2不管事儿的话呢，我们直接用手动给它输掉 OK 了因为它的话，这个英文的话点2是 OK 的如果中文的话不是，我们直接给它点这儿就 OK 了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选中了以后的话呢，我们会发现坐标轴有，但是的话，它同时在它的旁边会出现了什么呀？2个线，对吗？连起来是三角形的。那这个时候它说到均匀缩放，那我们就需要给它进行等比例缩放。等比例代表的是什么 ？X、Y、Z 3个轴向都要等比例缩放。3个轴同时缩放。好了，那如果说在这个正交视图我能够看得到3个轴向的时候，怎么去给它进行等比例缩放呢？把鼠标放到正中央这儿，我们会发现中间的三角变成了黄色，它的2条边也变成了黄色的时候，代表可以进行等比例缩放，对吗？ OK， 对吗？没有任何的变化。那有同学就会问到了，那老师我要切换到什么呀？正交视图的时候我看不到3个轴只有2个轴，那我怎么等比例缩放同样也是一样，放在正中央处，中间的这个变成黄色，这条线变成黄色 ，OK， 等比例缩放，对吗？没有任何的这个变形。有同学说了，那老师那我在这儿这不也等比例缩放吗 ？OK， 我们看一下。是不是扁了，对不对？如果有一些奇形怪异的这些插户，你可以这么不给它等比例缩放，是不是都可以？
对吗？但是的话呢，如果说你画大了画小了，记住一定要给它进行等比例缩放等比例缩放，放在正中央处。那么在这儿的话，我们需要说一下，它缩放的是这个物体，但是缩放的话，它只是把这个什么呀，让你肉眼看到的这个物体缩放，但是它实际的这个大小没有任何的一个变化，对吗？缩放 OK。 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再往下看，这儿我讲了材质编辑器，对吗？这个的话快速渲染。那么再说一下这个，它叫做渲染设置，渲染设置。快捷键是 F10。F10，那么 F10的话，它其实主要的就是涉及到一个什么呀？调节这个渲染器的。我们说过了，我们会在课程当中会有一个微锐的一个，那么微锐的话，它其实就是调节这个微锐的渲染器。那么在渲染设置下面的话呢，主要就是把这个我们 3D 默认的渲染器改成扫描线渲染器后面我会再讲到。OK， 这样的话大家只要知道就可以了。现在的话呢，我们把工具栏这一块的这小点也说到了。现在的话呢，大家可以做一个练习简单的试一下。好那我们接下来再往下看一下第8小节坐标轴的，坐标轴的。好了，回到视图当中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x、y 3个轴向，就是我们所讲到的坐标轴。那么坐标轴的话呢，每一个轴向也有它的一个快捷键。像 x 轴，它的这个快捷键是什么？是 F5， 对把这个去掉，大的 x、y 对吗？还有什么呀 ？z 对吧？好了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 x 的坐标轴是 F5，y 轴的话呢是 F6，z 轴的话是 F7。那么还有一个任意两轴，任意两轴的切换的快捷键是 F8。任意两轴的切换 F8。好了，我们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说到了，选中了哪个轴向，哪个轴向就会变成黄色，也就是说只有这一个轴向可以进行移动位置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 F5 x F6 y F7 z 轴 F8 任意两轴的切换，对吗？好了，那有同学说老师我看到这个轴向太小了，能不能变大呀？可以。我们的键盘上的加减号是坐标轴的放大与缩小，加减号是坐标轴的放大与缩小。OK， 好了还回归到我刚才说到的，那么我说了哪个轴变成黄色了，代表它只能在这一轴上面去运动，其他的这个轴向是动不了的，看到了吗？只能是 x 轴 ，y 轴动不了的，明白？如果选中 y 轴变成黄色，只能是 y 轴方面去动 ，x 轴的这个方向是动不了的。如果想都动，选择 x、y 同时移动，这是一个坐标轴的这一块坐标轴的。那么在这儿的话，我们还需要说一下，大家会发现在3个正交视图当中的话呢，我们并看不到3个轴向，只有在透视图的时候会看到3个轴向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那么在这儿我们需要说一下，拿顶视图我们来举一下例子。在顶视图这儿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只能看到 x 轴和 y 轴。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是什么原因啊？我们本应该是不是还有 z 轴对吗？但是为什么看不到 z 轴？这个时候的话，大家可以和我一起拿到一个手中你的一个东西，看到它的顶端，让你的眼睛跟它的顶端在一条线上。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，让你的这个物体沿着 y 轴动，也就是说沿着右方向动，这是 x 轴，沿着什么呀？上面去动的话呢，沿着你的正前方去动是 y 轴，对吗？那么跟你的这个眼睛一条线的这一块呢，它是一个 z 轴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的这个 z 轴跟你的眼睛是在一条线上的，所以说你是看不到 z 轴的，只能说看到它的一个点，而不是说是什么呀？没有 z 轴。包括其他的这一个
都是一样的啊，包括其他的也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自己操作一下啊。好了，那这个的话呢是我们的一个坐标轴的物体的一个坐标轴。那么在这儿的话还需要给大家说一点是什么呀？就是在世界坐标轴。那么世界坐标轴的话呢有一个，这个时候需要把这个网格打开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打开网格以后的话呢，我们会发现在这个中央处这儿，我们发现它的话呢也有类似于像一个坐标轴的，对吗？00点 x 轴和 y 轴。那么它的话呢叫做世界坐标轴啊，什么意思？我们把这个选择并移动的鼠标右击，看一下世界坐标轴、屏幕坐标轴，其实也就是说这个物体的一个坐标轴。好了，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，我现在呢想让这个绿色的这个茶壶放到物体的一个中心处，也就是世界坐标轴的00点，那怎么办呢？把鼠标放到这个三角这儿，右击，快速归零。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，这个物体是在什么呀？世界坐标轴的00点，对吗？那好了，那如果让它沿着 x 轴走2000的一个距离 ，OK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从这里到这儿，世界坐标轴它的一个距离就是2000。那么物体的话呢，再往前移动1000，走。那么当它这样的话，它离你的世界坐标轴的原点就是3000的一个距离，对吗？不想要了，把它去掉。网格的话去掉也 OK 啊。世界坐标轴的话，对于我们室内效果图标来说，很少去使用啊。好了，OK， 坐标轴的话呢，就讲这么多啊，就涉及到这么一点 ，OK。下面是广告时间。很多人第一次听到吱吱响时，都以为是描述声音的吱吱响3个字。你猜对了，的确就是吱吱响的谐音。你看我们的 logo 不就是一个知溜吗？知溜发出了清脆的响声，代表了我们把知识通过声音、视频的方式传授给大家，享受知识，学而成趣。下面让我们看看如何加吱吱响微信公众号吧。首先，在微信通讯录中点击订阅号，下一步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在搜索框中输入吱吱响3个字，在搜索结果中点击发声状的小知溜图标就 OK 了。吱吱响的面授课堂部分是在 YY 中进行的， YY 是领先的实时语音视频的软件。进入吱吱响教室后，就可以在网上面对面的进行视频语音的学习以及全天候的辅导了。YY 的具体使用方法可以上3w 点吱吱响点 net 观看视频就可以了。好，坐标轴完事儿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复制类型。那么在这个复制类型的话呢，它其实我们主要就讲到的是一个复制啊，复制，包括今天的这个电脑中的一个制作，也是通过于大部分的一个复制来完成的。那么它这儿也说到一个类型，那么类型的话分为几种，我们待会儿来说。首先我们先需要得知道如何去复制这个物体。OK， 好了啊，我们回到这个视图当中，我呢画3个茶壶。3个不同的一个茶壶，我呢想要按照它给它复制一个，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啊？选中物体，摁住 Shift SHIFT Shift， 选中一个轴向，给它往外拖动。OK， 这时候我们发现有一个茶壶是不是被复制出来了？这时候松开鼠标的箭头，松开这个 Shift 和鼠标啊，鼠标的右键，我们会发现它有什么克隆选项，也就是说，这就是它复制的3种类型，一个复制，一个实地，一个什么呀？参考。OK， 我们再来一遍啊，再来一遍，如何去复制物体？选中物体，摁住 Shift， 选中轴向，往外拖动。好了，松开以后3种的，我们比如说第一个按照复制的来，它的一个复制数，比如说给2个名称 ，OK。第二个我们采用第2种方法，实例的也是来2个。第3种。也是采用参考的，来2个。好了，那现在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们3种这个复制类型的方式的一个不同，也就是区别。OK， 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个，这3个，这3个是我们的什么呀？原物体，对吗？后面的这些。后面的这几个是我们复制出来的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的话呢，当我选中我这些复制的原物体的时候，选择第一个拷贝的方式，修改面板下面我改一下，再改一下什么？复制出来的物体，再改一下这个。
好了，这是我用复制出来的。那么接下来看一下第二个实例的，选择修改面板，改一下大小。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怎么着啊？哎，后面是不是也在跟着动啊？对吗 ？OK， 那我选择一下复制出来的物体吧。你会发现什么？复制出来的和原来的这个物体是不是都在跟着我们变化？好，这是这个。最后一个参考的，原来的物体修改面板下面，半径 OK 也在跟着变。那么改一下复制出来这个物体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修改面板下面根本就什么没办法进行修改，没有任何的一个参数，对吗？没有任何的参数不能够进行修改。好了，那么这个的话呢，通过我这么去说，我们三个的这个区别就出来了啊，三个的区别就出来了。第一个的话呢，我们用到的是拷贝。第一个我们用到的是拷贝。那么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采用的是实例。第三个用的是参考。那么它们三个的区别是什么呢？第一个拷贝是什么呀？不管我修改一个物体也好，或者修改什么实物体也好，原来的或者修改复制出来的物体，其他物体都不会随着变化，对吗？所以说它应该什么？修改一个物体，其他物体不随之变化，这是它的一个。那么实例的话呢是什么呀？不管你修改哪个物体，其他物体都随之变化，对吗？那参考呢，也是修改一个物体，也就是说修改的是什么？原物体。修改的原物体，其他物体随之变化，但是怎么着？复制出来的物体没有参数，不能修改，对吗？这是它们三个的一个区别。拷贝、实例还有参考。好了，记完了之后，我们推过来啊。OK， 现在的话呢，复制的如何复制以及它复制的三种类型，我都说完了。现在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画几个茶壶或者画几个物体，我们来检测一下如何复制物体，看一下会不会。好啦，让我们下次课再相见喽。有教学上的问题，可以上 YY 软件进行全天候的实时解答。同学们，休息一下，跟着视频做个颈椎健康操吧。稍后把欢乐学习带到下一站。